特斯拉又出新的锁车音效，不知道你们安排上没有？不得不说，这个锁车音效真的是屌爆了。除了青蛙音效，剩下的几款我保证你也没有听到过。大小姐驾到，通通闪开！那么特斯拉的这种炫酷音效究竟是怎么设置的呢？首先你要有一台特斯拉，第二步就是将你的车机系统升到最新版本，然后拔出副驾驶侧储物箱里的 U 盘，只需将你喜欢的音效下载即可，然后点击设置，将锁车提示音打开，就能拥有这样炫酷的音效了。想要了解青蛙音效的更多信息，可以点击左下角懂车帝，搜索特斯拉音效，里面不仅有全新的汽车资讯，还能看到各种有趣的汽车节目、汽车知识。感兴趣的家人们，快点点击左下角看看吧。